猴子捞月。夜晚，月亮圆圆的挂在天上，小猴子们在树林里玩。他们走到一口井边，看见水里有一个月亮。小猴子大叫：月亮掉下来了，我们要把它捞上来。大家点头说：好，我们一起捞。一只小猴子爬到井边，伸手去捞，可是月亮一下子就碎了。第二只小猴子试试，也没捞到。第三只小猴子更用力，可还是不行。这时猴王来了，他看看井水，又看看天上，对大家说：傻孩子，那是水里的影子，真正的月亮在天上呢。小猴子们抬头一看，果然月亮好好的挂在天空。他们笑了，说：原来我们被骗了。大家开开心心的继续玩。